对不起，我没有下楼去见你。弟呀，是因为马林和我叔叔的照片吗？你刚才给我打电话的语气，是怕我知道这件事以后会受不了，是吗？我说出来你可能不相信，但我真的不知道这些照片是怎么来的。我们先别急着下结论好吗？你的意思是，卡南和马林在海边亲密的牵着手散步的画面看起来很正常？唉，我的父母究竟对他做了什么过分的事情，让马林公开与我为敌，让他这样恨我并来报复我？我真的非常想知道。我恨马林，我恨马林，我恨马林！蒂亚，冷静点儿，要我怎么说你才会相信我呢？马林不像你说的那么坏，给你发照片的人，应该不会是马林。